小哥哥，让我来陪你双休可好啊？嗯，来嘛，来呀，奴家陪你鸳鸯戏水呀。你们走吧，谁也无法代替静瑶。走吧。降服山神之火，你食言没有和我合作，是你因爱生恨吗？没错，当你出现后，我每次回头，他都只在你身边。你为了静瑶，不顾自身渡劫的危险回来守护他，又为了掩护我们逃走，中了那妖怪的法阵，到头来终归是我们欠你的。欠我一命的人是樱花，这笔账我一定会算。这是我柳家的圣药，可助你快速恢复功力200年，我带银花向你赎罪。你该关心的是静瑶。我发现他只有在看你的时候，眼睛里才有光。你这次回来身上沾了许多人气，小心前功尽弃。妖沾人气说明有人情味，且有我助他修行，放心吧姐姐。我担心的不是他，是你啊。我们妖的生活怕你不习惯呀。这没什么不习惯的，我们也是。快尝尝。这是障眼法，修行人不杀生。踏破铁鞋无觅处，得来全不费工夫。柳龙亭，银花那个孽障在哪儿啊？这教中人怎么认识你啊？银花是谁啊？不要理会他的胡话，这只狐狸已经封魔几百年了。这又是谁呀？啊，柳龙亭，没想到你也这么喜新厌旧啊。嗯，你这个疯妇，不要在此撒野。嗯。
讨厌你这种男人，怎么对每个女人都是一副矢志不渝的样子啊？你这个疯女人，你到底要干什么？我与静瑶之事，轮不到你这只妖狐来指手画脚。那么想逞强呀，想英雄救美呀，那我就成全你。鸳鸯会，此乃鸳鸯会的雄会。刚才他已经服下词汇，你若不吃，他便肝肠寸断而死。你考虑的如何？从今以后，你的小命就记在他的身上了。他生，你便生；他死，你也要跟着死。这游戏好玩吗？你怎么比我还傻？我们成亲吧。